王品年菜料理东西军第2集。这次 PK 的东军代表是超过100年历史的经典名菜伏虎乌参佛跳墙。传说缘起清朝光绪年间，在当时有福寿全之意，香气还吸引邻近的和尚跳墙过来观看。即使到现在，仍然是家家户户年菜的经典首选。所以回娘家的时候，我会买佛跳墙回家给爸妈补一补。我家除夕一定会准备佛跳墙，长辈都很喜欢。果然，佛跳墙的魅力实在是太强大了。就这样，节目组为了寻找极致美味的佛跳墙，我们再次来到了王品集团的台中总部，再次找上了中式主厨林荣章师傅。过年就是要吃佛跳墙，没有吃到佛跳墙就没有过年的感觉。我们的伏虎乌参佛跳墙是用鸡爪、金华火腿还有猪大骨去熬煮成高汤，产生胶质之后呢，再简单的调味。那我们的用料呢，个别的食材都要个别再处理过，比如说我们的猪脚会再用红葱头的酱汁单独卤过，那乌参呢也特别会挑过，放入之后呢会产生它的胶质。材料依序放入瓮中之后，灌入高汤，再蒸1个半小时即可完成。林师傅，好吃吗？就是有层次的汤底啊！请各位务必品尝王品年菜伏虎乌参佛跳墙。另一边，西军要派出顶级的西式料理来 PK， 有着世界级海鲜料理之称的起司奶香焗龙虾。无论是龙虾堡、龙虾专卖店，龙虾的魅力可是不分国界的。为了找寻王品最强的西式年菜，西军这边也找到了一位神级的师傅——西式主厨黄建华师傅。整桌年菜料理最强的就是龙虾。制作酱料的话，我们会先用一些新鲜食材去炒出香气，并拌入特级鲜奶油去熬煮，等熬煮出浓稠度，再拌入特制双色起司，取出龙虾肉切成适当大小。拌入酱汁，再放回烤箱，最后旁边可以摆一些蔬菜或水果，这样就可以完成了。请问黄师傅，好吃吗？这是一道让人幸福的年菜，请你务必要尝尝起司奶香焗龙虾、伏虎乌参佛跳墙、起司奶香焗龙虾。王品年菜东西军，今年你要选哪一套？